趁学员在收胖员的时阵，陈建兵来到店内照顾家己心爱的盆景。盆景下面的这块石头就是用丹霞石做成的香炉，这是早几年陈建兵为三明买倒来的。原本的主人呢，用这香炉栽花栽草，栽菖蒲，栽这种好黄杨木。以前的主人看中的是这个盆景，我看中的是这个香炉。每一个人观点无同，迄种好看法也无同，嘛袂歹看吼。平常呢，我就是不时啊，该压淡薄仔水者，小盆的较好看啦。其实这内面也是芳疗，这个是叫做芳疗。最后了，陈建兵开始检查学员的膀胱。像这个的情况之下，可以用我的手来拉，往外拉。为了让更多的人熟悉芳文化，陈建兵在这座古厝内面开设了培训班。只要有人来报名，伊拢乐意开班授课。伊希望伫个快节奏的现代社会当中，有搁较侪人会当为平和的香气当中，找到一片宁静。